爸妈好邋遢，孩子酒很大。爸爸怎么个邋遢法？我最受不了就是他会抠脚屁，可是他不丢垃圾桶，他是用弹的。他都会去抠鼻孔，然后就抠鼻孔，都不理我讲的话，然后就顺手把鼻屎就弄往墙上去抹。感冒不是会擤鼻涕吗？他都很喜欢拿报纸或日历纸啊。鼻涕有卫生纸可以擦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看了、啊、再看爆竹，顺便。今天晚上九点钟，爸妈熊很大。